哎、欸，我家开两次大，有两个哎、欸，我上来下来都有各一个哎、欸，两次，等一下你们看哦、喔。你好，我跳下去一个，下来一个，妈超强！我们今天有一个小小的目标，我今天的目标是开出美味蟹堡、美丽蟹堡，几百，我觉得我快把强化道具开满了，我真的不知道这是怎么回事，人家可能都一阶、二阶直接跳三阶，我主播你这个怎么是循序渐进？蟹堡直接跳三阶，干太好了，我真的太想玩蟹堡了。不过我刚刚看了一下，好像海草汁有点恶心。治疗友军会增加大招，这个好像蛮恶的。好啦，准备了，我们来 open 了。今天没有免费，免费的话会是绿色的。汉堡，哦，锦鹿超人。好，这个小瓜喷漆我们买一下。国产，这个活动一点都不有趣。妈的，我要汉堡啊，都不给我玩，说什么过几天有汉堡我们就可以玩，到现在第二天啦、啊，汉堡的踪影都没看到。我们来看一下小号出什么，小号还有16000的钞票。哇，大包的只有很划算。那、啊、小号还没免费的，小号也好衰。啊？为什么没有海绵宝宝？啊，我的海绵宝宝呢？为什么没有宝宝？没有联动造型。我没了。个人觉得泡泡很强，真假的？你知道泡泡打到敌人才300滴啊，可是对方如果带海草汁的话，他也是回300滴，你还没办法一直打到他，但他可以一直回血。我怎么看都觉得泡泡没有到很好用。我知道为什么刚刚有人说老鹰的泡泡很强了。攻击距离超远，哈哈，那个泡泡可以射好远哦，好好玩哦。OK， 再丢一个。啊？啊？为什么刚刚不能按呢、啊？老鹰的配件可以引爆泡泡，真的假的啊？我觉得聊天室在胡乱。欸，为什么我可以一直开配件啊？为什么我可以开配件啊？哈哈，我真的可以爆泡泡欸，哈哈。不，为什么我可以开配件？炸炸笑，我可以爆泡泡欸，那太好笑了吧？觉得爆泡泡可以干嘛？哈。难怪我刚不能点。完了，他发疯了。呜呼！这个模式可以增加玩家的反应力。三个。哈哈，太强了，太强，太强了，太好玩的。钱钱没用完会消失，它不会变的东西会消失，跟那个蛋蛋一样。所以聊天室不要买太多啊。靠腰啊，我都买完了。所以我说官方很聪明啊，你看他们第一天卖2万跟3万嘛，然后第二天又卖到十，卖到多少？卖到5万。只能说官方是太聪明了。啊！哇塞！他实在太强了吧！等一下哦，等一下哦，战况焦灼。可以了，哎，太远了。特定有点太强，他才是辣椒，他好，他在凯兹霸王好恶心哦。哈
了，不行，我要死！他不要再追踪，要没了！哦，终于死了，终于死了！哇吼，好痛！啊啊！我靠！我靠！哇！就是海之霸王吗？三阶海草之凯特拜瑞麦克斯。好啦，跑了，我跟你说啦，一二三四五六，我现在有六分之一的几率哦，抽到海草汁。我看在跑了的这番言语，我不要汉堡了，汉堡现在还在二阶，我不要了。我们现在的目标就是海草汁，然后吊打这些伸手的人。海草汁，走起！我没了，还是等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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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等我。A few moments later. OK, 订单已到账，浅钱特惠，奖励100金币，25英雄积分，一颗宝物之心，250闪光币，30000浅钱已到手。我跟你说啦，我现在又有两次机会了，跑了，12345，12345，五分之一的几率抽到海藻值，第一次五分之一，第二次变四分之一。虽然我数学不是很好，但是这个加一加，我中的几率应该有个30%左右。我先买个小的，很划算。海草汁哦，有了哦，好爽！哎、欸、哎、欸，有能量了哦，有花钱有差啦，我有海草汁了。先吃两个，然后吃毒。欸、三，升阶升阶，谁要？就虫虫二号，来队友来队友，受伤受伤，要吃毒了吗？要吃毒了吗？这比特是狙击手吧？先丢个大，一个能量了。好多能量、欸、完了，我们好危险啊，不是这个是永豪吗？似曾相似的画面，当年永豪也是这样子追着我放。好可怕，我们会赢吗？不要再追了，不要再追了。顶不住了，顶不住了，顶不住了，好可怕！回子弹，回子弹！我很放弃，放弃，他们知道我们很强。草莓，草莓，不要动！啊，死了，完了，完了，完了！完了，这是什么威哦？这是威，这是霸凌！来一发痛的！哈哈，干这游戏好好玩哦！啊，好痛，好痛，好痛！快没了！哎、欸，草莓，快把自己转死！啊啊啊啊啊！这里有鬼，这里有鬼！上面应该没人，没人，没事。降治疗，再嚣张啊！再降治疗！海之霸王，海之霸王，小心！突然觉得这个世界越来越 pay to win 了。